你看，劫兵，大家要小心，保护镖银。是。总镖头，来者不善，你看他们，个个都是蛇头鼠眼，拿起了家伙。他们那么神气，有点来头。小弟周伟顺，今天路过贵境，人生路不熟，没有上门向四位打招呼，得罪之处，请多多包涵。 周先生，不必那么多礼，想我们让路啊，就把宝物留下来。你们好大的胆子，居然敢碰我们威信镖局！你们是哪边的？嘿，想摸我们的底啊？你看清楚了，嘿，月四侠，嘿，嘿，汉月四侠，总镖头怎么没有听说过？什么？没听过？哼，<笑>怎么出来混呢？老二，说给他听听。嘿嘿。 周先生，让我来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我们老四花面猫，外号一句镇神州啊。这是老三无实人，外号兜里将军马后炮。嘿，最要紧的是这位，他是我们大哥，自称吞云吐雾、神龙见首不见尾的燕世牙杜有雄。久仰久仰，那么阁下是？讲起我来就厉害了，本人名誉太多，名字太长啊。 这张是我的卡片，你自己看吧。老三王盖欺手，八不敢击，赛专诸，无底快靴草上飞，盖一名。我盖一名啊，不鸣则已，一鸣惊人呐、啊。我问你怕不怕？哼，周某确实有点怕，怕我记不住阁下那么长的名字。嘿，一点记性都没有。既然不给面子，就放马过来吧。放马？我们那儿马呀？喂，你先放一匹过来吧。 啊，董教头，这四个人傻着傻气的，不知道谁是后台，不如冲过去。好，大家上！老四、大姐们，老三、大妖异。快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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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
对不起，老二。哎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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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看他们那几个家伙，哎，有多厉害呀、啊！哎，他那三根腊肠啊，哎，一会儿缩短，一会儿伸长。家伙他不一定有用啊！哎，难怪你那家伙那么短了。哎呀！你没事吧？啊！你说他那家伙太不成了，会拐弯的。前锋跟右翼都不行了，要不要换人呢？哼，等我无敌快去，给你点厉害看看。大哥，你看谁还这几手啊？
我只有两只手，他却有四只手啊！你不是无底快靴，你是没钱买靴。哎呀，你敢侮辱二哥，我跟你拼了！等大哥出马。嘿，这回你可玩完喽！哼，小丫头，你烟鬼看起来内功深厚，小心点去。哼，好，这可是你逼我出绝招的。你看，走，不错，就是这个意思。快走。等一下，穷寇莫追，我们继续赶路。